所有文化部的同仁，谁手机里面现在有 APP 是台湾 Plus？ 过去一个礼拜里面有开过一次的。这调查让质询台上的文化部长只能尬笑，公示台湾 Plus 计划总经费58亿元，一年烧掉10亿元。100万个粉丝的订户，100万个粉丝我都不好意思吐槽，到底多少是僵尸粉丝？在野党扬言必砍台湾 Plus 经费，因为 APP 下载目标2021年是100万，但至今只有15万下载，目标达成率只有10%。不止 APP 下载率低，就连频道是第几台，部长都不清楚。小野部长，你知道台湾 Plus 在第几个频道吗？不知道哎。哎，你怎么会不知道？你文化部哎。我刚才讲过，凤凰电视它独立，我不会去看它的。幕僚赶紧救驾，但台湾 Plus 争议连环爆，包括使用重刑犯称呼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另外台湾打击贪腐主题内容都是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案引发争议。接下来是一个专案的小组，那这个小组会去解释到底在整个核稿的流程或者相关的这个组织体制的运作上面是不是有什么不合乎我们公共媒体需求的地方。公望集团被质疑的不止如此，日前民进党前立委于天爆料，曾有高层答应要给他华氏董座和基金会职务，最后却啥都没。刚好公示董事长胡元辉任期到明年，于天这发言是否在向谁隔空喊话？我们董事成立之后，再选董事长的时候，在我的经验中有跳出好多人来抢这个位置，大家投票的。那对文化部来讲，一点都没法干预这个。强调人事安排，文化部一点都没法干预，就怕又被卷入新的战场。TVBS 新闻吴坤全台北报道。